迄个阿伟小姐也是高中2年的时阵的代志啦。我有一个可爱的阿伟小姐，面目是又软又白又搁真细汉。伊的头毛对到镜头也是真古锥，伊就是高中2年生。虽然伊也毋是一个美丽小姐，不过伊毋知怎样买了我的心。若是踮在伊的面前看到伊的死，连一句话都讲袂出。不过这款我也希望等有一日，要对伊表示心来行到街头时，看见着伊甲有一个生疏的男子，踮路边讲话笑嘻嘻。妈妈，我也毋是怨叹着恁，只有来希望予我一点的勇气。若无也是予我生正比人较飘直，就要来变成失恋人。因为这款关系，我的初恋就失败去了。这款的我，若是搁讲起着爱人，也毋知是什么时阵的代志啦。不过我也希望有一日会得到真好的美梦的啦。希望你来甲我看卖阿辉小姐，有一日我也一定要来找一个真正可爱有情的人，予你看一个。到迄时阿辉再会啦，再会啦。